欢迎来到森林有话说，3月26号周四，黄金看盘。先来看一下4小时图，黄金呢处在反弹通道中，从这2天的反弹上看，反弹无力，最高反弹到这波下跌算起呢，斐波那契的 0.382 位置，现在踩在了趋势线上，趋势线跌破呢，继续看空，具体呢在15分钟图上找卖点。再来看一下15分钟图，黄金呢三角形收缩，注意单边突破后带来的顺势走势。考虑到现在呢只是反弹趋势，操作思路还是逢高做空。如果想进一步讨论，请加我的微信进群聊，更多分析会在群里及时分享。欢迎大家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。森林有话说，谢谢收听收看。